说到物价，大家今年感触最深的恐怕就是猪肉价格。像在上海，每斤从年初的10块钱到今年10月就涨到了30多。如果时间放长到20年，有什么东西不涨价？你别说，还真有。其中有一样和几亿人密切相关，它就是火车票价。比如从1996年到2019年，23年里，北京西到武昌的37次列车，从没有字母打头到 KZ 打头，速度越来越快，但票价却始终保持不变。拿硬卧来说，一直都在260元左右。直到今天，这趟车硬卧的价格依然是261块5，和1996年保持一致。20多年的时间，变的事情太多了。层层的房价，变化的体型，还有猪肉的价格。当一切都在变的时候，不变的东西尤为可贵。那么中国普快列车票价为什么能20多年不涨价呢？一个可供对比的维度是工资收入。以京沪特快硬卧火车票为例，20多年来基本维持在304.5元。1995年全部乡及乡以上独立核算工业企业职工年平均工资大概相当于人均工资为4367元，摊到每天大概12元。2018年，城镇非私营单位就业人员年平均工资82461元，每天是226元。简单计算下，买下这张火车票，20年前要花去25天的工资，今天连1天半都不需要。另一个可供对比的维度是物价。若论20年来上涨最明显的，那绝对非房价莫属。中国大多数城市的房价20多年来涨个3-5倍属常态。对于北上广这样大城市的核心地段，涨个10几倍也没啥稀奇的。比如北京朝阳十里堡北里小区的房子，2000年在北京晚报刊出的售价是29万，如今同样面积的房子已经涨到了430万，涨幅超过了1300%。对比收入和物价，坚挺不变的火车票价绝对算得上是良心价。看完纵向对比，我们再来横向对比。中国的长春到公主岭，日本的挂川到枫桥，荷兰的阿姆斯特丹到鹿特丹，铁路公里数大致都是60公里左右，但票价却有着天壤之别。长春到公主岭的火车票大多是12块5，最便宜的夜班车只要10块5。日本挂川到枫桥，最便宜票价79块，最贵的199块。荷兰阿姆斯特丹到鹿特丹，火车票售价为169块。可见中国火车票价是多么便宜。我们再来和英国的火车票对比一下。一直以来，英国火车票的价格都比较高，经常比飞机票还贵，在欧洲也超过了德国和法国。而且英国火车票价格几乎每年都在涨，从1995年起至今，平均上涨超过了30%。以同样120的火车公里数对比，可以看出中国火车票有多便宜。2018年，从剑桥郡彼得伯勒到伦敦国王十字火车站，季票票价6540英镑，折合人民币约5.8万元。从北京到天津的普快列车，硬座价格基本是21块5。虽然国内火车没有季票的概念，但如果按照每天往返一次来算，乘坐一个季度90天，价格也不过是3870元，只有英国的6%。当然有人会说，人家赚的是英镑，无所谓。那还真不是。今年火车票再次上涨，可苦了那些靠火车通勤的上班族，他们纷纷组团去火车站抗议。英国人在综艺节目也不禁吐槽日不落帝国的铁路事业，同时还不忘夸一下中国。然而上面说的这些还都不是中国最便宜的火车。在四川凉山熊浦和攀枝花之间，有一趟5633次列车，硬座只要25块。列车运行在四川凉山彝族群众聚居地。凉山境内地貌复杂，高山丘陵盆地交错，地势不平，气候恶劣，大部分地方没法修公路。全程353公里，设了26个站，不到40公里每小时的时速。5633次列车成了当地百姓和外界最重要的联系途径，是上学、工作和生活的首选。村民们享受着低价车票带来的各种便捷。清晨，村民们携带农副产品上车，除了买车票外，即使携带再重的农产品上车，也不用另外支付费用。有时候，列车直接变成了一个小型的农产品交易场所。
更多的村民依靠这些列车去外地卖掉农副产品，再买回生活用品。这些列车还是孩子们上学的交通工具，而他们坐车是不用买票的。这些票价异常便宜的公益慢火车，帮助当地百姓走出家门，寻找致富路，被称为开往春天的幸福列车。而实际上，这种带有帮扶意义的扶贫列车目前有80多对，主要分布在西南、西北和东北偏远贫困地区。因为交通落后、公路难通的地区，这些铁路守护着百姓的交通生命线。为什么就不涨价？中国火车票价格为何如此便宜，并且保持稳定？其实，所谓的20年不涨价，并非从未实行过价格浮动。在历史上，火车票在春运期间曾实行过短暂的浮动，但从2007年起，铁路春运火车票价格不再实行上浮制度。在另一方面，中国铁路长度却在不断延伸。1949年年底，全国铁路运营里程只有 2.2 万公里。1978年增加到5万多公里，全国铁路网骨架基本形成。到2018年年末，全国铁路运营总里程达到 13.2 万公里以上，较1949年增长了5倍。这背后是实实在在的投入。2019年中国铁路建设总投入将达到8500亿元，是历史最高值。按照市场经济的运行规律，投入与产出似乎总要算一算账。但是我们的铁老大似乎有点傻，到2019年1季度，铁老大负债攀升至52683.72亿元。有说法称，铁总一年光利息就要付1-2千亿。所以在专家、学者和网友中，认为火车票应该涨价的声音一直不绝于耳。比如，网红经济学教授薛兆丰就坚持火车票应该涨价。早在2001年，他就在火车票价还不够高的文章里指出，春运火车票不是刚性需求，充分提价后必然会减少需求，减少社会浪费。网友中认为火车票应该涨价的声音也不在少数。有网友算过一笔账，每年铁老大的盈利额不够支付负债的利息。他们认为涨价是扭转现状的办法。以2018年春运时间为例，总计售出约4亿张车票，每张车票涨价1块，铁路部门就可以增加4亿元的创收。这些建议涨价的声音似乎并没有动摇铁老大的坚持。国家大力发展铁路事业，这背后自然有经济、社会、军事等诸多因素的考虑。但民众出行的便利和便宜，却是国家以财政相支持的结果。而且国家把铁路运输作为公共服务，具备社会服务的性质。价格最高主管部门就多次明确表态，铁路运输的价格实行政府指导价，是一项不实行市场化的事业。说到底是国家替你买单。每个年龄段的人都有专属的火车回忆。60后扒火车，70后赶火车，80后挤火车，90后坐火车。时间在变，火车也在变，但普通火车的票价却不变，而且一坚持就是20多年。如今高铁已经成为中国的一张名片，运营里程3万公里，居全球第一。如果说高铁和动车是追求快捷和舒适人群的选择，那么普快列车则是普通人，尤其是低收入群体的首选。它帮助困难家庭以低价便利的方式出行，让大山中的百姓解决徒步出山的困难，使无数充满希望的人来到大城市，成就心中的梦想。20年，火车票价不涨，就是这个时代最大的善政。